1个月前吧，就是咳，那我就说那个有鼻炎，然后可能有点支气管炎的那种。后来吃了一些那个消炎药，症状缓解了。缓解之后，大概有2个星期之后，我不知道是因为天气突然间冷还是什么，我们自己是这么觉得的。就是咳嗽就那什么了，就加重了。对，然后白天可能就那么几声，但是晚上呢，尤其躺下睡觉的时候，连续不断。对，就是他要咳起来一阵儿，啪啪啪啪就连着这个，咳一阵儿。后来问孩子自己，我说你咳你什么感觉？他说就是咳的时候就嗓子痒的时候他才会咳。对，但就是咱们现在这个药来讲是他那个咳嗽的是中医是整体关键变成的是。他目前身上的所有问题，我基本上都考虑了。你就回去吃药观察。行，我说了快了3、4天，有的症状就缓解了。好吧，行。